风一阵儿一阵儿的，感觉有点不太靠谱啊。今天是6月13号，大家好，我是赵硕，现在正在骑行新藏线，目前所在的位置是班公湖东岸的最北端。再往前走，离开班公湖好几百公里的路，可就难以见到这么有生机的画面了。这班公湖边真的是太富有生机了，很多的水鸟、鱼、小蜥蜴，还有各种食草动物。这么干净的水，这么美的湖，这班公湖里面这个鱼是真多呀！这一群鱼有7、8只呢，每只都有30-40公分长。吃麻鸭。继续出发。从这往前去，多玛乡还有70公里。卡伊措，一个小湖，淡蓝色的小湖，长度大概有3公里，宽度1公里。下午的7点钟到达多玛乡，这个乡是阿里地区最西边的一个乡了，也是整个西藏自治区最西边的一个乡。买点菜，晚上忽然有点想吃火锅，西红柿白菜、撒尿牛丸、黄瓜，还有肥羊卷儿。啊，这么点菜花了80块钱，出去找个露营地煮火锅吃了。今天晚上露营地就露营在这个广场这儿，这广场这儿还来了2位摩友，进帐篷吃饭了。今天晚上的火锅差不多了。哇，这个羊肉也太少了吧！羊肉这一盒就这么点儿，羊肉下进去。肥羊卷应该差不多了，选上一大口。很久很久没有吃肥牛卷了啊，肥羊卷。哇，这个羊肉真不错啊，虽然量有点少，味道还可以的。吃完饭9点半，
太阳正在落山。吃个西红柿，补充维生素。这儿去溜达溜达，在乡上转一转，看有没有卖气罐的。夕阳西下，转了整整一圈，终于是买到了2罐气，还有13香。他这边一罐气有卖15的，还有卖12块钱的。最后跟老板讲价讲了半天，终于给我优惠到10块钱。但这边没办法，比较偏远，所以物价比较高。我能买到已经很不错了。这会儿回去准备休息了。早上吃完早饭，正准备收拾装备出发呢。今天开始下雪了。多马乡的上空有一大块乌云，现在都已经6月份了，还在下雪，我的天哪！稍微等一下，看这个雪能不能停。如果停的话，就收拾装备出发。不然的话，这下着雪收拾装备，雪全部裹到帐篷里面了，到时候就化成水了。没过几分钟，这天又放晴了。这会儿出发，前往100公里之外的松溪村。继续一路往北，离开多马乡，整个西藏最西边的一个乡。路左边这条绿色的河谷就是多玛曲的河谷，这条河也是班公湖东边南北2支重要的入湖河流之一。这个多玛乡应该就是因为这个多玛曲而起的名。这个多玛曲在这边由南往北流，就在前面不远处1-2公里的地方折而向南流入班公湖。今天这个天上云有点多，早上还下了一会儿雪，不知道下午会不会继续下雪。这边的天气变幻莫测，捉摸不透，预测不来。西藏羌塘国家级自然保护区吉布管理站，在这接了一壶水，干净的水。这管理站里面问了一下工作人员，他说这边一路上过去都是没有熊的，这样我就可以放心的露营了。这山石上有2只岩羊，这它为什么叫岩羊嘛？就天天在这岩石悬崖之上蹦来蹦去，这攀岩能力太强了。我的天哪！这悬崖之上蹦来蹦去，如履平地啊！它这个腿前侧黑色，后侧白色，黑白条纹，跟穿了个条纹靴子一样。这玩意儿这个毛色和山体的背景完美的融合了，非常好的保护色，它要不动的时候根本就看不到它。狂风一吹，就跟沙尘暴一样。这一片宽阔的绿色河谷，又是非常美的一幕。仙鹤，还有骏马，6只黑颈鹤，2匹骏马。下午这个大风又吹起来了，尤其迎面吹来这个风，吹的人很难受。阻力是一方面，最主要是它这个风噪，这耳朵上面就跟装了喷气式飞机的发动机一样，轰隆作响。看路边那儿好像有个水泥台子，过去看一下。今天这一路过来相当荒凉，都没有见到牧民。前面经过有好几个大的桥洞，但是那个桥洞两边的坡实在太陡了，下不去。
这个水泥台子不知道是干啥的，长宽有个5、6米。OK， 今天下午就录音在这儿吧。哎呀，哦呦，累死了，累死了。车子推过来，正准备搭帐篷呢，这风又吹起来了。我本来想着这跟前有个小山挡着，风不会特别大，环视一圈，我发现那边有个小桥洞。这个桥洞大小看着还可以。谁这么调皮，在这留了个奥利给？挺干净的一个桥洞，就是有点窄。这帐篷如果搭里面的话，连放脚的地方都没有。这个桥洞还是太窄了，帐篷搭不起来，所以还是回去在那个水泥台子上搭帐篷吧。OK， 今天晚上的小窝搭好了，太阳还没有落山，落山还得1、2个小时。希望今天晚上这个风能小一点，不要把我的帐篷给吹飞了。吃个黄瓜。在空地上面搭帐篷有个好处，那就是比较敞亮，视野很开阔，没有那么压抑。但是要风一旦吹得很大的话，帐篷就比较难受了。今天晚上吃鸡腿，4个鸡腿，里面葱姜蒜都已经放里面了，再加点花椒粉。哦，这个风向又变了。哦呦，我要不坐在这儿，帐篷都得吹飞了，全靠我的体重压着。我的天哪！本来刚才风是西风，这会儿又变成北风了。再整点酱油。盖上锅盖，开火。OK， 上锅先把鸡腿给卤上。这风一阵儿一阵儿的，感觉有点不太靠谱啊。今天下午这个风实在是太大了。刚才这个位置水泥地上没有办法打地钉，帐篷根本就扛不住，所以来了一个紧急搬家，搬到这个水泥地的边上，这土地上可以打地钉，2个角打2个地钉，再加一个风绳，这就差不多了。OK， 今天晚上的鸡汤炖好了，这鸡腿炖了得有20分钟，应该差不多了。一会儿拿这个汤，一半用来煮米饭，剩下一半鸡汤留着喝。卤过的鸡腿和白菜、青椒一起再炒一下。OK， 今天晚上的晚饭大功告成，准备吃饭。红薯鸡汤米饭，我用鸡汤煮的，又往里面加一点红薯。既有鸡汤的味道，又有红薯的香甜。看今晚这个风有点狂野，一阵儿一阵儿的。这大鸡腿直接上手吃啊！哇，这高压锅卤的鸡腿就是可以，非常入味，很软烂。再来一个鸡腿，总共4个鸡腿，我今天晚上吃上2个，明天早上再吃2个。
吃完晚饭，看一下我的帐篷。这边我拿驮包还有大石头压着，这边是地钉，这边也是拿大石头压着，应该是没问题，能撑得住。好，进帐篷休息了。